方呢，在这个礼拜一样的落实三方不断。对于这里的这个民众来说呢，我们看到了一只菜农，他走到一半停在这个悬崖断壁旁边，因为他是好不容易趁着没有下雨的时候，把他种的高冷蔬菜一批的全部抢摘下来。他摘的时候呢，流了满身